小米发布了个玄界 O1 芯片，结果一堆人跑来质疑小米到底是不是自己研发的？为什么小米还和芯片老大高通有着这么深度的合作？芯片是不是套壳的呀？如果说从国家战略的角度来看啊，任谁都会想成为第二个华为。从能力和站位上，像孟晚舟当年不服输一样啊，也在国际芯片领域挺直腰杆。所以我觉得小米说是自研了，那就是自研了。雷军倒也不必骗大家，只是说啊，他把大家瞒得太狠了。前阵子苏气爆燃，把小米推向了风口浪尖，也就有了5月22日晚雷军在发布会的尾声说要招募1万名车主，要给他们做专业的驾驶培训。别人都是召回汽车，小米召回水平参差不齐的车主，就能看出来啊，雷军也是被这次的事故以及后边的这场舆论风暴绊倒了，对汽车这事儿还是非常谨慎的。但即便他个人在网上再低调，这个玄界 O1 的大规模量产3纳米芯片还是太让人震撼了。因为在5月22日之前，全球能自主设计3纳米 SoC 芯片的厂商只有苹果、高通和联发科，华为都没能坐上牌桌。结果一直在 SoC 上没有啥动静的小米和 DeepSeek 震惊全球一样，横空出世宣布3纳米的芯片量产，成为全球第4家。放国内是振奋人心，放国外那可就是招恨了。而网友质疑的无非就是3点：小米做芯片的高管秦牧云曾经在高通工作过，小米依旧是高通在全球范围内的第2大客户，还官宣了和高通新签的15年合同。这个玄界芯片用的是台积电4纳米芯片的工艺流程，而台积电的技术供给又是来自于美国、日本和荷兰。但就是人民网的一条肯定推文足以证明小米的芯片是经得住考验的。再来看财政部前段时间发的这个采购政策，凡是参与政府采购的电子设备，国产品牌将享受高达20%的价格评审优惠，但前提是产品使用的国产核心组件必须达到一定比例，并且核心零部件必须是在国内造出来的。就意思说啊，一个电子产品其他硬件都好说，很容易国产，最核心的技术硬件芯片如果也是国产的，6000块的手机或者电脑就能按照4800投标，但最后呢，商家还能收回6000块，这就叫国家补贴。如果玄界 O1 实现量产了，就有可能吃上政策红利，并一步步成为第2个华为那样的和国家深度绑定的企业，甚至成为全球顶尖的科技企业。而现在和高通续约啊，一是为了稳定基本盘，即便量产的过程中出现任何问题，也能保证电子产品的质量和数量。第二呢，也是为了给行业老大拜码头。你想想啊，小米瞒了这么多年的自研芯片突然公布出来，那就相当于动了芯片界3巨头的蛋糕啊！如果不和老大搞好合作关系，小米芯片很可能像华为一样遭到联合围剿。如果被人搞了，那之前研发投入的几百亿元可就打水漂了。所以啊，雷军才速签了15年的合约，这预判能力和人情世故也是让雷军拿捏了，同时也反过来印证了玄界 O1的确是自研的真实性。就意思啊，雷军在芯片上是2手准备，在企业发展上是全盘铺开，而之后能不能顺利量产，能不能把价格压下去，还得一步步来。毕竟研发的投入是要靠一个个售出的手机回本，那消费者自然是不可能只为了情怀买单，还要考虑到性能和价格。所以啊，小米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